时间来到8点25分，西周的天气非常简单，全看烟花台风。这是今天凌晨2点生成的今年第6号台风烟花，它目前是一个轻度台风，中心风速是18公尺每秒，那么7级风的暴风半径大概是100公里，未来它还有可能继续发展，不排除靠近台湾的时候比较接近中度台风，甚至是中台以上的规模。来看看气象局对它的最新路径的预测。那么预计呢，明天开始，它朝向北北西会慢慢的转向西北，速度很慢，目前时速降到了9公里左右。也因此呢，它西行的时间会拉得比较长。这段的路径呢，到时候呢，就有可能来决定它对于台湾的影响程度。因为呢，过去这段时间在台风还没有生成的时候，也有一些模式跟预测。不过呢，正式生成发现它的这个路径持续的往南修，是比较靠近台湾一些些，也代表说呢，北方的高压比较强的话，的确有可能把它的路径大幅往南压，到时候台风就有可能直接往台湾而来。也因此呢，本周天气重点真的都在烟花。来看看云图，看得更加清楚。它的台风呢刚刚生成，结构云系呢都还没有完全的成团，但是呢，未来这段时间它就在季风低压带上，这是一个非常适合台风继续发展的地方。所以这也是外界预测它的风力以及呢水量都很有可能在吸纳了足够的热气之后，非常有可能进一步发展，可能这1-2天之内就有可能转成中度台风，大家要持续紧盯。接着我们来看看是日本的模式预测，刚刚看到了台湾的这个路径呢是比较往南修，其实日本也差不多如此，甚至呢预测的比台湾更加靠近我们。我们就来看看呢，日本是认为呢，这个烟花台风在生成之后，未来会有一段时间因为被高压给压制，所以持续往西行。这段西行的时间基本上就在台湾的北部海域，也不排除再往南一些些，有可能呢，其实台风中心就登陆台湾。现在真的不能排除这样的可能性。就从美国模式的预测也是如此，因为呢，的确都有可能暴风圈不止笼罩北台湾，甚至呢，中心就有可能比较靠近台湾的陆地。所以呢，像这样的模式预测，当然都还有变动空间。毕竟呢，以现在的时间点来看，礼拜一是一个关键时间点，到时候决定它转向的角度。那么等到呢礼拜二，外围云系就会开始影响到我们。周三、周四就是环流，甚至是暴风圈会影响我们，因为这是它距离台湾最近的时候。这2-3天时间，路径都有变动空间。所以来看看各国的细节预报，其实可以看得出来，非常的纷乱，什么可能性都有。当然也不排除登台的可能。来看看直扑台湾而来，包括呢略往南偏的路径，甚至直接从中台湾登陆，还有往北台湾的路线，现在也都有。当然比较多的还是在北部海面来通过，而现在呢都还是存在变动空间，大家要随时紧盯。最后就来关心的是呢，昨天一度有人讨论这台风之后是不是还会有双台，然后变成一个藤原效应。要告诉您，因为这是一个大的季风低压带，所以就是很适合台风生成。后头的确现在模式看起来还有一个低压系统，而这个低压系统生成之后，只要2个台风呢，现在的距离在1000公里以内，近一点就有机会互相牵制，变成了一个藤原效应。藤原效应的风险在于它影响台湾的时间就会拉长。当然呢，能不能成为藤原，还得看下一个系统它的强度。如果非常弱，基本上就是被牵着走。大家呢还需要持续紧盯。总之，本周天气重点就是烟花台风。礼拜一开始它会转向，非常关键。而且呢，也不排除礼拜一就生成为中度台风。周二过后就会有云系开始影响。周三、周四距离台湾最近，大家要持续留意。